欢迎光临枫叶山旅纪行频道。这里您应该很熟悉，没错，它就是阳明山公车总站。现在我们要去您来阳明山可能会忽略的景点，走阳明公园的人车分道，钻过地下道，然后上到往阳明公园花中的人车分道。这边是上阳明山国家公园管理处。那我们现在直接往阳明山花中方向走。走到这边往下面注意看一下，那个就是横林古道的入口。我们有一集横林古道环状步道，有兴趣的话可以参考下面说明栏连结。好，继续往前走。这里有一条岔路，这边是往第二停车场，阳明公园是往这边走。阳明公园继续往前走，那走左边这一条，这里是阳明山的停车场。如果开车来的话，可以停在这里。那我们往前继续走。哇，这一棵榕树的榕树须长得很特别。那我们继续往阳明公园花中的方向走。我们今天第一个要造访的小隐潭，这个是小隐潭绝缘。那我们不要从这边下去，我们从另外一边白丝瀑布那边下去。这是白丝瀑布的上游。往前走就是白丝瀑布的入口，从这边下去。那来阳明山一般的话都是直走，到前面去花东啦、阳明公园。那我们今天是走不一样的，从这边下去，经过梅园，然后往白丝瀑布方向走。好，到这边的话左转。那这一片是梅园，要再左转。这个就是白丝瀑布了。那你来阳明山应该都很少走过来。今天水量非常充沛，可能是之前的台风加上豪雨。慢慢走。上面是白丝瀑布，然后一直流下来，这边叫做小隐潭。哦，这是一艘九琼呢。好，我们走出去了。哇，这边有人在拍溪流哎，溪瀑。
好，继续。哎，看这个门上面就有小影坛。小影坛有没有看到？小影坛，来，我们从走出来就是马路了。那这边就右转的话，就到花东了。小影坛走出来，这边就有公车站。对面这边的站牌是上山的方向，有小八、小九、128、129。我们现在去草山行馆，沿着公路旁的人车分道往上走，走到前面的停车场，那边就是草山行馆。我们刚才是走那边下来，到小影坛、白狮瀑布。那现在我们往前走，走到这个停车场。这个停车场的旁边就是往草山行馆。停车场的旁边，这边就是草山行馆。从这边下去。草山行馆，好，下去了。草山歇脚处，草山行馆是从这边进去。草山行馆是早年老蒋来阳明山休息的地方。哦，草山行馆到了，来看一下草山行馆。这边有一个眺望台，可以眺望。哇，今天天气不是很好。对啊，有点阴雨。嗯，哇，文化大学在那边的。草山行馆现在委由民间经营，我们经由同意入内拍摄。草山行馆的前半部是展示间。展示大部分都是陶艺、陶器、瓷器。里面就是餐厅了。这边是点餐取餐的地方。这个日式的建筑，继续往里面走，又是一间一间的包厢。哇，这很大哎！这里还有一个壁炉。哦，这里有一个好久的打字机耶。现在变成古董的打字机。离开草山行馆，那旁边有一条阶梯可以下去，那就可以到我们今天的
最后目的地六窟，从这边出去喽。从这边出去其实跟从外面那个路是一样的。刚才我们是从那上面下来，那我们现在呢要下去，我们要往六窟，我们要去泡温泉啊，泡汤呢。从这边下去，就到湖底路。湖底路呢，就是接六窟喽。湖底路80米，好，这边下去，接湖底路了。到马路之后，右转往下走，看到六窟的温泉，前面就是六窟温泉会馆。好，我们下去泡汤了。这里是六窟的公车站。好，我们现在去泡汤，左转下去。这里就是六窟的温泉会馆。进来之后，左边是餐厅，右边是温泉浴室。这是浴室。今天的行程就在这里结束了，我们要搭车下山了。谢谢您的收看，更欢迎您按赞、留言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